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唐韵美食，我是唐韵。今天呢，家里是来朋友，所以呢，就在院子里面来烧烤。很高兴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，怎么样在自己家户外来做烧烤。看我们今天的食材是非常的丰富啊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动手开始做了。好，那咱们羊肉现在已经切好了，现在呢就要把它先腌起来，羊肉腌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因为羊肉呢，它本身的味道是比较鲜的，所以我们不需要放太多的调味料。这里呢是我昨天晚上腌好的鸡翅，这是整个的鸡翅，我把它切成鸡翅根，还有翅中连着翅尖的部分。腌的调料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葱、姜、蒜，另外呢就是酱油、蚝油、料酒、胡椒粉、白胡椒粉，就这几样。这个孢子甘蓝烤的时候特别好吃，怎么烤呢？我们就这样把它一切为二，然后呢用锡箔纸把它包起来。这是一个完整的香蕉，我先把它切一个口，连皮带肉的切一个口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炭火啊，现在都已经着得蛮好的了。朋友们帮忙把它给点起来了。我现在呢就先把这个是地瓜啊，我们把它放在火上直接烤。那我们首先烤鸡翅，因为鸡翅它比较大，我们把它上面的料都去掉之后，就把它直接放在架子上啊。
好了，那我终于可以尝一口烤的肉串了，真的是特别的好吃，羊肉很嫩很嫩的，牛肉其实今天也很嫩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喜欢我们今天的这一组烤肉。